办公室去帮忙整理一些材料。屋里面非常的痛苦，今天我一天没有课，但是我要去办公室帮忙，又要去整理一些材料。我想起来整理材料我就发怵，因为要整理的材料太多了，我估计这一周末还需要在学校加班，也不能回家。所以说加油，加把劲儿吧。整理材料这么多就啊，小小的爱在那城里好甜蜜，念的都是你，全部都是你，小小的爱在那城里只为你倾心。乌黑的发尾盘成一个圈，缠绕所有对你的眷恋，终于找到所有流浪的终点，你的微笑结束了疲倦，千万不要说天长地久，免得你觉得我不切实际，想多么简单就多么简单，让我大声地对你说 I'm thinking of you。 脑袋都是你，心里都是你，小小的爱在大城里好甜蜜。已经放学了，感觉时间过得好快，也没有整理多少材料，先不整了，先去吃饭。东西先放这儿吧，先去吃饭。